A 一下被动，再 Q 他一下，再拉开。打完伤害进草，这样小兵不会打你。前期小兵打你是很痛的，你要注意小兵的伤害。我不是说你们虚，我说我虚。这你只是不是英雄而已，送的小星星，谢谢。又一个，手枪还是弯刀，我都无所谓。我枪。哎呦，这波血亏呀！啊？啊！他妈的还有这种事？我已经漏了很多兵了，这波要闪现杀了他，他还是够的。等被动好再闪现，不然伤害不够。这波就是被动加点燃打的真伤。fuck。当心炸药桶！他还没有记忆。我留个饼干骗他。飞出来 ，nice， 400、500点真伤，他顶不住，看到没？打这英雄就要配合点燃加烈火刀法，他觉得他死不了，然后双重真伤烧他，那伤害就够了。放这里吧。操作不了了 ，Q 中了，你个屌毛！我去救你，你这样子搞我，我套了呀！下路给个大，不要，大嘴来了，往这边跑，要把这波兵线清掉。不太好去杀这奥恩，瞎子会给他 W 伤害不够的。但是我要想去打那个瞎子，奥恩就会撞我，所以这波我不建议打。下路已经打赢，我们这波不打就是赚的。我没闪现，有闪现我可以去杀瞎子，没有闪现的话是很难操作 ，A 不了被动，他会把我踢走的。Shit， 我出的是暗行者之爪，下路在打架，我大没好。这瞎子可能会去打红 buff， 等他先打，不着急。我看起来很有耐心嘛。技能太多了，少个光辉大，我能换一个。我套，搞偷袭，你小子。这边没野怪了，那去中路补补线吧。中单死了，把那些没有人吃的兵线给他吃掉，收个人头还可以。辛苦了，兄弟们，看我吸，看我吸。不该呀。声东击西，假装炸小兵，把这眼排了，来这里蹲，他们 AD 会过来的。上路先别开大，开大我先攻好会立马暴露我的视野，我就蹲不了他们 AD 了。他们 AD 呢？不是来下路了吗？
去正面支援去了。不是，我视野看到他是往下路靠的呀，我靠的。拜拜，站了这么久，傻逼了。光辉残血不丢，杀光辉没用啊，配合队友打他们瞎子跟 AD， 你杀一个光辉有什么用啊？团战赢了输了跟他都没太大关系，所以不用管光辉。看下能不能把中路塔推了。我看到这个奥恩，我现在我头疼，我先出清雨算了，确实有点打不动他。漫天飞雨，小心发挥技能，我没 W 了。光辉可能会过来丢技能，我的早点预判一下就好了。我想一扣一往这里炸一下，我感觉他可能会来丢技能。谁打船长好打？很多打船长都好打，但是船长有一些固定的时间和等级，可以有一波小强势期能反打的。要说很多不太好说，你慢慢看我直播。后面都会讲，我用筒子抢的，我就暴击，快接九分我来，完了我死了，哎，我被阿文击飞了一下，我减速了一下，我这个地方死角我跑不了，他叼全技能杀我一个人。船长被击飞了，吃 W 是可以直接在天上用滑铲还有闪现的哦。比如说瞎子大你可以直接吃 W 滑铲滑回来，或者闪现回来都是可以的。刚刚这奥恩击飞我直接就在天上，是不是在天上滑了他一下，看到没有，他死了吧，死亡之舞。算了，不管了，再杀他，他们 AD 会杀我的，他们 AD 要出来了，我看到他复活了，他金身了就算了。回家换个死亡之舞，我就可以硬冲，随便冲，我都死不了。你一天练个几百遍，你练一个星期，你就会发现这个东西其实是很简单的。也不要怕失误，没打团，等他带上路兵线了。快杀一个！哎呦，回血会慢了，我操的！这血鬼没死，哇操，我这个血没回来，他们就是硬杀我，强行杀。好贱呢！什么叫我失误了多少次？哎，不是我失误了，跟我觉得简单有什么关系吗？就好比说，考上国服第一，哎，我觉得上国服第一简单，但是我上不了，但是这丝毫不影响我说它简单。
victory.